家就有光彩。每个人付出，家就不孤独。每个人珍惜，家就有天命。每个人宽恕，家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让爱天天住你家。平安。再次问候一下旁边的弟兄姐妹，你读圣经了吗？你参与在教会1年1度读经运动里面了吗？哈利路亚！昨天晚上我们青少系有个很有趣的统计。我们最近已经不玩个人统计了，你知道吗？青少系最近在玩的是小组统计。我们的目标是一个小组1个月读1000章圣经，然后呢 QT 点数一个小组1个月至少500点。所以呢，昨天就有一个姐妹非常有趣，她听说这个礼拜 K 了50章，在赶进度。这礼拜就 K 了50章，哇，很有趣哦。那当然，我们的奖励品就是志祥哥跟炳祥哥要请吃宵夜了哈。好，各位弟兄姐妹，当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我们会不会觉得还是有很多地方不懂，还是有地方很难，还是有些地方真的不知道圣经在说什么？我这2年在读圣经的时候，有2个很大的学习，我想今天要跟大家教其中一点，好，跟大家分享其中一点。我的第一个学习是什么？在读圣经的时候，你可以怎么看？用福音神学的角度来看，用上帝的爱、上帝的恩典来看，那你就会对很多地方不懂的会变成懂。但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第二个学习，第二个学习是什么？我学会用宣教的角度来看。可是各位弟兄姐妹可能会有些疑问是：宣教，圣经在讲宣教，不是就只有《使徒行传》吗？是哈，我后来发现整本圣经都在讲宣教。大家要先有个认识，即使在旧约，每当以色列人跟外邦人的互动，甚至是以色列人被掳这件事情，各位弟兄姐妹，这都是上帝的宣教计划。我们今天会从很多处的经文来看这件事哈。上帝居然透过被掳，居然透过跟外邦人的互动，要完成他宣教的计划。但我们在看圣经的时候，我会发现哇，圣经非常的有趣。所以这个主日要跟大家谈什么是天父完整的计划。下个主日要跟大家谈，那到底我们要如何行动？所以请各位弟兄姐妹把你的圣经预备好。我们今天要翻不少的经文一起要看要看上帝的计划。我们先低头祷告。天上爸爸，孩子在这来到面前，将这篇信息交托仰望在你的手中。主啊，这是你的心意，主，这是你的真理。主啊，求你让孩子传讲的明白，主也让弟兄姐妹们主啊能够吸收，能够领受，主啊更帮助他们主啊成为他们的力量行动。谢谢主与我们同在，所以听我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首先我们来读圣经创世纪12章1到3节。这段经文是大家非常熟悉，我们常常用的、常常读的一段经文。创世纪12章1到3节。鼓励弟兄姐妹我们上面打的 PPT 的经文是给眼睛比较不太好的老人家看的因为圣经的字有点小。这是鼓励弟兄姐妹自己带圣经好吗？你可以在圣经里面画线、画重点、写注释。哇，这你的圣经回去还可以有这样的补充，会非常宝贵好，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经文，创世纪12章1到3节，请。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我必叫你成为大国，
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好，有人称这段经文呢是旧约当中的大使命，有人称这段经文呢是亚伯拉罕之约，但是不管怎么称这段经文就是上帝对全人类的计划。这段经文更是上帝对宣教的心意。所以我们来看这个计划的内容。这计划有两个很重要的应许。第一个应许是什么？我必叫你成为大国。有另外一个翻译修订本的翻译是把它翻译成这样我要使你多子多孙，他们要形成大国。这是修订本的翻译，这样大家会更清楚这经文的意思第二个应许是什么？第二个应许是我必赐福给你，叫你的名为大。那修订本的翻译是我要赐福给你，使你大有名望。什么意思？就是让你很有名简单讲就是让你很有名。那记得亚伯拉罕吗？当他挖一口井就被人家抢走，再挖一口井又被人家抢走，再挖一口井，好不容易有人要跟他抢了，对不对？但是呢，抢他的井的人怎么说？这是一个有神与他同在的人，大家记得吗？他的名为大，他有名了，因为神与他同在。约瑟是不是也是这样？当他尽都顺利之前，有一句话叫做“上帝与他同在”，所以他有名，是上帝与他同在。好。接下来我们刚读的这两个很重要应许的背后，其实带着两个更重要的目的。不管是亚伯拉罕之约，不管是旧约的大使命，有两个很重要的目的是什么？这两个目的就是你也要叫别人得福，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什么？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所以就是上帝对全人类的计划。计划是什么？计划就是，孩子，我拣选你，你要得着我的祝福，而你更要成为祝福的管道，让全世界所有的人都能得到我的祝福。这是上帝的心意，这就是上帝对全人类的计划。所以呢，在亚伯拉罕之后，以撒继承了上帝这个计划。所以在创世纪26章2到4节，耶和华对以撒这样说，大家不用翻并且地上万国必因你的后裔得福，有没有？所以亚伯拉罕之后以撒之后雅各也继承了这个计划所以你如果看到创世纪28章13节到15节，耶和华一样对雅各说：地上万族必因你和你的后裔得福。有没有看到？所以这个计划就持续不断的传承，不断的传承下来。所以神将这个计划托付给亚伯拉罕还有他的后裔，也就是以色列人。那跟我们有什么关系？跟我们有什么关系？这时候要看另外一处经文加拉太书3章29节，这个我来念就好。加拉太书3章29节，保罗怎么说？保罗说：“你们既属乎基督，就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是照着应许承受产业的了。”加拉太书3章29节，所以你是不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是，因为你是属耶稣基督的，你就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既然你是亚伯拉罕后裔，你当然继承了上帝对全人类的计划，所以你和你的后裔要叫地上万族得福。所以呢，我这样说有一些学者用很饶舌的说法说，一个叫做顶线的祝福，一个叫底线的祝福，那太难解释。我简单这样说，上帝在这个计划里面有2层祝福要给我们。第一层的祝福是什么？第一层的祝福是上帝拣选我们成为基督徒，这就是第一层的祝福。所以我们是什么？我们有得到一个新的生命，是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那个新的生命，这就是第一层祝福。所以上帝拣选亚伯拉罕，这就是他第一层祝福。但是在这个应许里面有第2层的祝福是什么？第2层的祝福就是，所以你要成为祝福别人的管道，就是上帝第2层祝福。那这祝福呢？上帝在对雅各说的时候说得更清楚创世纪28章15节，PPT 帮我放下吗？
创世纪28章15节。这是上帝对雅各所说的话，来，我们一起来念好吗？我也与你同在，你无论往哪里去，我必保佑你，领你回归这地，总不离弃你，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应许的。各位弟兄姐妹，这段经文是第2层的祝福。所以，当你在你的家的时候，你可以用这段经文来祷告。上帝啊，你答应我，你应许我，你要与我同在。上帝啊，你答应我，你必会保佑我。上帝啊，你答应我，你不会离弃我，只等到你成就了你应许的事。所以，这在家里面你可以这样祷告。你在你的校园里面，你可以这样祷告；你在你的职场更可以这样祷告；你在你的团契小组更可以用创世纪28章15节来祷告，因为这是第2层的祝福。只等到上帝成就了他所应许你的，而在这过程当中，你会经历到上帝的同在；在这过程当中，你会经历到上帝的保佑，你会经历到上帝永远在你身边。所以弟兄姐妹，这时候请你要不要自己跟自己说：“我是一个蒙福的人。”来跟你旁边的人说：“你要去祝福别人。”所以这就是上帝的计划，这就是上帝完整的计划，它包含了2个祝福：第1层的祝福跟第2层的祝福。而在这个计划里面呢，以色列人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来，我们来看出埃及记19章3到6节。出埃及记19章3到6节。看到了吗？好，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出埃及记19章3到6节，请。摩西到上帝那里，耶和华从山上呼唤他说：“你要这样告诉雅各家、小谕以色列人说：我向埃及人所行的事，你们都看见了，且看见我如鹰将你们背在翅膀上，带来归我。如今你们若实在听从我的话，遵守我的约，就要在万民中做属我的子民，因为全地都是我的。你们要归我做祭司的国度，为圣洁的国民。这句话你要告诉以色列人。”好，在这段经文当中，你可以看到，在上帝的整个计划里面，你跟我要扮演的角色是什么？第一个角色是属神的子民。如果你是自己的圣经哈，我建议你在旁边画线哈。第一个你要扮演的是属神的子民，是属上帝、是属耶和华的，是被拣选出来，是特别的，是宝贵的。这是第一个你要扮演的角色。第二个以色列要扮演的角色是什么？是祭司的国度。祭司的国度指的是什么？指的是国家里面，这个国家里面所有的都是祭司，都是敬拜神，都是服侍神的人，没有人例外。第三个角色是什么？第三个角色是圣洁的国民，圣洁的国民，在圣经里面圣洁这个字往往也带有完全的意思，所以圣洁的国民指的是完全归主的意思，你完全被分别出来，归给耶和华上帝。所以呢，你如果用一句话来总结用一句话来总结，就是你的角色是一群被拣选出来，完全属神，并且来敬拜神、服侍神的人。这就是以色列被拣选出来的角色，在计划当中你要扮演的角色。所以这是不是也是你跟我要扮演的角色呢？是。在这里我们还是要花点时间来谈一下祭司当我们看到我们是祭司的国度，当我们看到我们所有的基督徒都是有祭司的身份的时候，祭司一样有双重的祝福。祭司的第一层祝福是什么？神拣选你成为祭司，阿们吗？你相信这就是一个很大的祝福了吗？接下来，祭司有第二层的祝福。
当祭司在圣殿当中，你可以看到他最主要几个工作，第一个就是敬拜神，就是服侍神，对不对？啊，第二个呢，他是不是也服侍了人？所以你可以看到以利为撒母耳的妈妈祝福、祷告。你可以看到很多的祭司为百姓献祭，这就是在服侍神，这就是在服侍人。而在服侍人的过程当中呢，你会经历到神所赐下的能力，你会经历到神所赐下的智慧，更重要的是你会经历到神与你同在，他保佑你，他护庇你，这就是第二层的祝福。而新约是不是也是这样说？新约也是这样说。来，我们来看彼得前书2章9节。彼得前书2章9节，让我们一起再来念这段经文好吗？彼得前书在新约很后面的哈。好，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请。唯有你是被拣选的族类，是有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是属上帝的子民，要叫你们宣扬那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好，彼得就是根据我们刚刚读的出埃及记19章的3到6节写下的这段经文。那当然，这段经文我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啊，很饶舌，对不对？很绕口，对不对？啊，但是呢，对不起，东哥帮我回到经文好吗？彼得前书对不对？对。很简单，你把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括号挂起来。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指的是谁 ？OK， 是上帝的，是耶稣，对不对？耶稣呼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那是耶稣。OK， 所以呢，这句话就可以简单变成宣扬耶稣的美德，这就是你在这个角色当中所需要去行使的任务。这样这句话有没有懂了？这段经文有没有比较懂？所以呢，耶稣的美德是什么？耶稣的美德是他的信实，是他的慈爱，是他的恩典，是他的丰富。也因此，当你去见证主的时候，你就是在行使大使命，你就是在完成神托付给人类的计划。这几年哈，在正道堂的服事，我有很多的机会都能够站在讲台上。大家知道压力最大的是什么服事吗？当然，在这边压力很大。大家知道一篇信息我大概至少要花10个小时到12个小时预备嘛，这样一篇信息，压力很大，也很紧张，也很焦虑。但是说实话，还有另外一个服事更紧张。最大的服事就是布道会。这段时间，不管是在青虫的圣诞节布道会，还是在短宣，不管是在大毛埔，还是在哪里，还是在亚洲大学，那个布道会不是信息紧张，你知道吗？是那个信息讲完了，然后要深深吸一口气，然后要问2个问题，对不对？第一个问题是什么？你愿不愿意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你生命的救主？不是，有时候更简单，你愿不愿意认识这位耶稣基督？然后呢，接下来要问第2个问题，如果你愿意，请把你的手举起来。问这2个问题压力很大，你们知道吗？为什么？万一没有人举手怎么办？万一没有人举手怎么办？同工彩排了3、4个月，不管是从敬拜到戏剧，同工彩排3、4个月。万一砸锅砸在我这里怎么办？压力很大。
可是我们上帝是不误事的上帝，阿们吗？当我们真心的为他做见证，哇，你就可以看到东师大王府的孩子，一次30几个就举起手来，开开心心的就接受耶稣基督。那当然了，在青少年，在我们圣诞节的布道会里面，青少年都是比较低嘛，对不对？青少年多可爱，你知道吗？我印象很深刻，去年圣诞节有一个男生坐在这一排，第一排坐在这边，我就会说，如果你愿意，请把你手举起来。这个男生多可爱，你知道吗？对不起，有看到吗？有哈，很可爱。但是我相信他就接受了耶稣基督。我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见证？不是我做，不是我的信息多棒，而是在那个关键的时刻里面，你看到圣灵在当中做感动的工作，你在当中做圣灵在当中做领人归主的工作。那这样的祝福让我非常非常的满足。所以我看到人改变，我看到现在我们青虫的孩子改变，我看到大专生，不管是亚大的还是我们市区的学生开始改变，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满足，你们知道吗？而就是这个满足，我相信这个是上帝给我的第2层的祝福。所以好不好？我再次跟你拍拍自己说，我是被拣选的祭司。跟你旁边人说，那你要去为主做见证。好，我们把上帝的计划讲完了，我们也把我们该扮演的任务所担任的角色也讲完了。可是，当我在看圣经的时候，当我在翻考圣经的时候，我发现一件很有趣的事：以色列人并不是这样回应吗？以色列人并不是这样回应嘛。来，我们来看约拿书。我们的儿主老师同工应该对约拿书很熟哦，也有归纳式查经在查约拿书。约拿书1章1到3节，如果你是旧约的和合本圣经应该是1086还87页。对，1083。约拿书1章1到3节，翻到了吗？翻到了，我们一起来念好吗？请。耶和华的话临到亚米太的儿子约拿说：“你起来往尼尼微大城去，向其中的居民呼喊，因为他们的恶达到我面前。”约拿就起来，逃往他失去躲避耶和华，下到约帕，遇见一只船要往他失去，他就给了船价，上了船，要与船上的人同往他失去躲避耶和华。好，尼尼微城在哪里？最简单的说法，尼尼微城在东边，它是在哪里？它是在西边。所以你可以想象约拿到底是怎么走的。但是我们要问一个问题是：约拿为什么要逃走呢？当然，我们可以这样说：约拿在逃避神对他的呼召，在逃避神所托付给他的责任。但是我们回到当时当时应该是在西元前大概8世纪左右。那尼尼微城是亚述帝国当时的首都。那既然是首都，大家可以想象，那是一个政治跟经济的中心。所以尼尼微城非常的富裕，非常的繁华，但是同时也非常的堕落败坏，充满了拜偶像的事。而对约拿来说，他不去尼尼微城，不是因为那里犯罪堕落，不是因为那里充满了偶像崇拜，而是因为尼尼微城是外邦人的城市。所以以色列人跟外邦人是不相往来的。为什么？就因为以色列人认为我们很特别，我们是上帝特别拣选的，我们是上帝特别拣选的一群，所以我们有民族优越感，所以我不要跟外邦人任何的互动。
这就是当时以色列人的心态。也因为这样，所以以色列人不愿意跟外邦人有任何的互动。既然不愿意跟外邦人互动，我们看一看约拿书第4章哈，有个约拿的心态要再次跟大家讲一下。你看到约拿书第4章的时候哈，你会发现约拿的心态是这样子的哈。约拿对上帝的救恩，后来因为约拿被吐出来了嘛，被大鱼吐出来之后呢，他就不得不去传。好，那大家可以看到他是很心不甘情不愿的，所以呢，3天的路程，整个城很大，要走3天，结果居然他只讲了1天，有没有？然后呢，他就绕跑了，去到城外，然后呢，站在城外干嘛？他看上帝哪时候要来毁了这城对不对？他是在那边等上帝啊，哪时候？我要跟索多玛、蛾摩拉一样，有个烟火秀。可是这是约拿的心态。然后呢，当救恩临到，时间到了，尼尼微城没有被毁的时候，约拿生气了。有没有注意到吗？为什么约拿生气？因为约拿那个生气是外邦人怎么可以跟以色列人一样得到上帝的救恩呢？约拿在生气这个，外邦人怎么可以跟以色列人一样，救恩临到他们呢？所以约拿非常的生气，是因为这个，他没办法接受一件事情是，居然我跟尼尼微城的人一样，或是尼尼微城的人跟我一样得到上帝的救恩。他生气是生气这个所以你可以想象以色列人有多么大的民族优越感，有多么大的排他的个性。为什么？因为他们紧紧抓住我是上帝特别拣选的子民。可是如果大家还记得我们刚刚念的创世纪12章1到3节吗？最后一句是什么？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这才是上帝的心意。但是以色列人是这样回应的。以色列人成为一个很自私的民族，他经历到神的同在，他经历到神的恩典，他经历到神一切的丰富，然后呢，不愿意别的人得到这样相同的祝福。各位弟兄姐妹，这样的心态会不会也是我们基督徒的心态呢？或许我们没有那么激烈，可是当我们一听到传福音，一听到暑假有那么多的短宣，有那么多的传福音的营会，大家心里面的 OS 会是什么？又来。当陈伟执事站在这边要为了出手果子的奉献，因为这是我们宣教的经费、宣教的基金，再次在呼召大家的时候，你心里的 OS 会不会是又来？各位弟兄姐妹，我之前也曾经跟你们一样，我觉得大陆人的得救关我什么事？大家知道我是长老教会背景出身的所以我们家的颜色很那个很周报的颜色所以呢，所以我们就觉得那是大陆人，那是他们的事。但是自从去了麦子，后来去了宁波短宣之后，神完全调整了我的眼界。我发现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是，在上帝的眼中，他根本没有分台湾人、大陆人，他根本没有分马来西亚人、印度人，他根本没有分伊朗人、伊拉克人。在上帝眼中，只有得救的跟不得救的，而在他的心中，只有一样的爱。所以他要基督徒成为别人的祝福，他要地上的万族都因基督徒得福。最后我们要看第4点，上帝如何持守他的计划。在约拿书里面，我们可以这样的经历我们开始这样看约拿书如果我们只愿意领受第1层的祝福，就像约拿，就像以色列人一样，而我们不愿意进入第2层的祝福的时候，会发生第一件事情是什么？
大家还是要先了解，上帝还是定义要尼尼微城得救哦，这是他计划里面很重要的一部分。既然尼尼微城一定要得救，但是约拿又不想去，然后上帝就安排两个很有趣的故事。第一个故事是大鱼，第二个故事在第4章里面看到蓖麻的故事。上帝就安排了大鱼，就安排了蓖麻。各位弟兄姐妹，这两件事情是惩罚吗？是上帝对约拿的惩罚吗？如果我们了解福音神学，你就会知道是。但是我要怎么说？我会称它这是一种门徒训练。为什么？因为约拿你不够了解上帝的心意，所以我要让你了解上帝的心意。所以你看到约拿在大鱼的肚子里面，他的那篇很美的祷告是什么？你们知道吗？是他对上帝的救恩重新认识。我是这样看那篇祷告的。但是呢，他对上帝他对上帝救恩重新的认识，就有点可惜，因为他没有把那个救恩连到尼尼微城里面，很可惜。所以呢，上帝又安排了蓖麻，要让约拿懂另外一层。他让约拿，甚至是要让所有以色列人知道上帝的怜悯、上帝的恩典。但是好像也没有很成功，对不对？不知道，因为约拿书就停在那里，上帝讲完话就结束了，所以我们不知道约拿后来怎么了。但是至少这篇经文在犹太人、在以色列人当中是流传下来的。同样的事情呢，我们一样会在使徒行传里面发现，有没有？当耶路撒冷建立了一个上千人、上万人大教会的时候，上帝透过什么让他们四散？记得吗？大逼迫有没有？从司徒法殉道开始，然后门徒就四散。用现代话说，就是去宣教的，去传福音的，去指堂。所以那个大逼迫是惩罚吗？不是，那大逼迫是门徒训练，是上帝要让你更明白知道他的心意，更明白知道他对宣教的看法。那个祝福不是我们紧紧握在手里面的，不是，那个祝福是怎么样？是要送出去的，是要送出去，因为你是管道。如果没有透过你传，就没有人会知道。这是第一个可能，这是第一个可能。第二个可能是什么？当我们不愿意进入第二层的祝福的时候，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的第二个可能是什么？我们要看以斯帖记4章14节。有些人接受过了门徒训练之后，他改变了，就像约拿，他接受了门徒训练之后，他虽然心不甘情不愿，但是他还是进城去传的。但是如果他大鱼把他吐出来之后，他还是不肯去，怎么办？以斯帖记4章14节，然后我们来念这段经文好吗？请。只是你若闭口不言，犹太人必从别处得解脱，蒙拯救。你和你父家必是灭亡。焉知你得了王后的位分，不是为现今的机会吗？以斯帖的事我们就不多说，大家回去自己看，好不好？回去自己看。这是末底改告诉以斯帖王后的话。你成为王后，就是为了这个时间，就是为了这件事。你能够有机会来拯救以色列人，但是如果你不愿意承担，上帝自然会拣选别人，而以色列人一样要得救。就是这句话的意思。同样的，如果我们不愿意进入到第二层的祝福里面，我们就会经历到一件事：上帝非常的温柔，上帝非常的尊重你，不愿意这件事情。既然你不愿意，好，没有关系。然后上帝就会怎么做？就兴起别人哦。上帝会非常尊重你这个决定。你不愿意，没有关系，我找别人来做。
所以当上帝定义要大马谷的儿童得救，上帝定义要坛子的10万居民得救，上帝呼召了真道堂，上帝拣选了真道堂。如果我们不回应，没有跨出去，没有用行为跟上，大马谷的孩子会不会得救？会啊，所以很有可能是东市灵粮堂，是吧？很有可能是东市，他们叫施恩堂。他们是卷舌的诗哈，吃饼讲的诗哈，会不会是他们？如果我们不愿意回应，很有可能是他们，因为上帝定义要让你得救，所以当我们失去了这个机会，我们也就失去了第二层的祝福。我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在关心大陆宣教的事工？我们这次去总议会开总议会的时候，听到一个消息，大陆最近用了一招很厉害一招，就是调查在大陆韩国人的工作跟收入。大家懂什么意思吗？因为大陆签给韩国人的签证一次是签1年，一次签1年。但是呢，他就会，比方说他签证发给换农哥，然后呢，他就会在这1年里面呢，去了解他的工作以及收入。他们的国税局跟我们国税局一样嘛，一打就所有收入资料都有。然后呢，如果你在这1年没有任何的企业雇用你，而你依然有收入，你依然有钱，那你100%是宣教士，你100%是某个教会的牧师，因为地下教会不会登记嘛，所以呢，他下次就不会给你签证，或是下次只给你1个月的签证。现在目前大陆在做这样的事，然后我回来就问金牧师，金牧师就说，对，这个消息他们很早就知道。各位弟兄姐妹，这件事情跟你跟我有什么关系？有啊，大有关系啊。为什么？因为我们进大陆不用拿签证啊，我们只要台胞证盖章就好。他们对我们没有那么严谨，为什么？因为他们认为我们是自己人。当韩国的宣教士要进入大陆宣教变得非常困难的时候，各位弟兄姐妹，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见台湾的机会？如果你有来参加上次应该是5月中吧，5月中我们的宣教祷告会，大家还记得那个数字吗？美国2012年派遣出去到全世界宣教的宣教士，海外的宣教士有6万多人。第2个国家你们知道是哪里吗？印度。印度派出了4万个宣教士。但是印度他们的基督徒人数大概是2300万，跟我们台湾人数一样。他们派出了4万个宣教士，接下来就是韩国，韩国派出了2万将近5000个宣教士。台湾呢，500多位，到目前为止，2012年的统计数字。当我们在谈岛内宣教，在谈海外宣教的时候，各位弟兄姐妹，其实上帝不这么看，就跟人一样，他不这么看。在上帝的眼中，就有一件事，就是我要万民得救，我要万民得救。弟兄姐妹，当神给台湾一个很重要的、很关键的角色、很关键的地位，甚至有。那天在总议会里面听到有个张启明长老这样说：台湾是关键的火星塞，在亚洲宣教的事工当中，台湾是关键的火星塞。我们是启动者，我们是发动者，在亚洲宣教这件事情上面。而各位弟兄姐妹，我们进入到神这样的计划当中了吗？在这边我的邀请。如果你身边有合适的人，请你鼓励他来找我，因为今年又发生了雅安地震，大家记得吗？我们在
四川有个爱心家园的工作，在做灾后重建，从汶川大地震开始做到现在6年了。所以当牧师告诉我，他们也被出卖过，所以他们的服务，他们在那边的服饰越来越紧缩，被当地人出卖，所以越来越紧缩，政府对他们越来越严格。但是感谢主，上帝居然又给他们开了一个门，叫做雅安大地震。他们有一个新的可以去开拓的点，有一个新的福音可以进去的地方。今年9月，他们需要同工。今年9月，他们战要开始。所以，如果你身边有合适的人，或是你就是那位合适的人，1年去为主当兵1年好吗？他们需要同工。我在真道堂一直有个祷告，我希望真道堂能够在这短的时间之内，成为一个能够差派宣教士出去的教会，因为我们是宣教的教会，我们有很多短缺，我们在潭子支堂，我们去到东势大毛谷，我们去到宁波，上帝都非常的喜悦。但是上帝还有一个心意，上帝还有一个计划，上帝渴望我们能够参与，就是有长宣的宣教士出去。不一定每个人都需要去成为这样的宣教士，但是我更鼓励弟兄姐妹，好不好？如果你对宣教还不够认识，我们下礼拜开始有开课，我们每2个礼拜有宣教的祷告会。我们今年暑假有许多的短缺，你可以参与，你可以奉献，你可以祷告，让宣教的种子在你的心里面发芽。跟为这个教会祷告，让这教会成为一个差派宣教士出去长宣的教会。这才是上帝完整的心意。而我们领受了第1层的祝福，我们接下来要进入到第2层祝福里面。我们才能够完成上帝完整的计划。好，我们一起祷告。介绍包括孩子再次带到你面前，主要将我们真道堂所有弟兄姐妹交在你的手中。主你何等的恩典，主你对我们有一个计划，主你何等的恩典，主你乐意看见这个宣教的教会有机会成为差派宣教士出去的教会，主要帮助这个教会有更多的委身，帮助这个教会有更多的摆上，也帮助这个教会有更多的回应。祝福真道堂，主让我们真的能够自夸，我们是靠主得胜的宣教教会。谢谢主与我们同在，所以听我们祷告，奉主的名，阿门。